这是我爸的戒指，许叔叔挺厉害呀，这趟回国给你安排那么大一任务。那阿姨的戒指呢？被我小姨给弄丢了。<笑>小姨真厉害。我也不知道，很奇怪啊。 难道这就是注定的必点？圆圆，啊，你去哪儿？我看初夏出来了，哎，看到没有？那个穿婚纱的小仙女，就是我的好闺蜜，看到吗？嗯，那个男的也是我兄弟。真的啊？啊。哎，我看他们俩这个样子，该不会是认识吧？ 不可能吧？我们认识吗？凝望着你，时光重临在心怀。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在我家的浴室里？到底有什么目的啊？我现在严重怀疑你有什么。 你到底是谁？现在怀疑你在用障眼法来跟踪我。我会想办法解决你这个麻烦的。该不会是贪图我的智慧以及美貌吧？你该不会都不想让我走了吧？ 初夏，我喜欢你。初夏，不管这些年发生了什么，你都可以告诉我，我会陪着你一起面对的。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宇宙都会让我们再次相遇的。 我从夏天出发。 你从冬天回望，就让我们在秋天相遇。小冬，无论发生什么，宇宙都会让我们再次相遇。